好啦，乡亲继续来到台中的雾峰，当地来种真侪水稻啊。水稻啊，上界主要的害虫就是乌卡烟啊。农试所经过长期的研究，培育出一种水稻的新品种，台龙85号，唔但好食，有乌啊芳，同时佫会当来对付着乌卡烟啊这种的害虫，解决着农民的困扰。 农试所人员甲农友说明，新育成的水稻的品种台龙85号，只有乌爱芳味甲口感真好，较唔惊稻杀，试种了效果袂歹。那这个品种导入了印度野生稻的一个抗核飞虱的这样的一个基因进来，所以这个品种对于核飞虱的防治呢，其实可以降低非常多的成本。 稻虱是水稻主要害虫，伫第二期稻作危害更较严重，迄若地稻会真食烂。会核飞虱它吃了85号之后，它会繁殖速率会下降，一般会比就是比其实要降成10%。农试所表示讲，新品种的台龙85号，伊的抗性来自印度野生稻种，透过19种的方式发力，会使有效对抗稻虱，嘛使减少气候变迁所带来影响。